大家好，欢迎来到由卡尔维修推出的汽车维修技术培训视频。在前面的内容中，已经陆陆续续的给大家讲解了汽车制冷系统里面各个部件的原理，将它们连在一起，也就是整个制冷系统的工作原理。今天我们就来讲一讲汽车空调制冷系统是如何工作、如何完成制冷的。在初中物理的时候，大家都学过，物质有3种状态，分别是气态、固态与液态。这些状态之间会互相转化，也就是我们所说的相变。不同状态之间的相变各自都对应着一个名词，像固态变气态叫升华，固态变液态叫融化。这6种状态变化里面，气化、融化以及升华都是吸收外在的热量。就像下雪以后，化雪的时候会更冷一些，就是因为雪从固态变成液态的时候，需要吸收周围空气中的热量，所以我们会觉得更冷。液化、凝固与凝华则是向周围的环境释放热量，就像融化后的铁水，如果不对它进行持续加热，铁水的热量就会释放出去，最终又凝结成固态。在汽车空调制冷系统里面，制冷剂就是在气态与液态之间转换，所以在这里再给大家补充一点气化与液化的知识。气化的方式有2种，一种是蒸发，一种是沸腾。液化的方式也有2种，一种是降低温度，另一种是压缩体积。在知道了这几个概念以后，我们接下来就看一看汽车空调制冷系统是如何完成制冷的。汽车空调制冷系统在工作的时候有4个基本过程，分别是压缩过程、冷凝过程、节流膨胀过程以及蒸发过程。在压缩过程的时候，蒸发器内完成蒸发后的低温低压制冷剂被压缩机吸入，压缩成高温高压的气态制冷剂，并输送给冷凝器。压缩过后的高温高压气态制冷剂在流经冷凝器的时候，因为外在环境温度、行驶时的自然风以及散热风扇的强制风都会对冷凝器内部的制冷剂进行散热降温。此时冷凝器内的气态制冷剂就会液化成中温的液态制冷剂，因为并没有节流，所以变成液态后的制冷剂压力同样还是高压。液化后的制冷剂首先会经过干燥瓶过滤掉其中的杂质与水分，然后送到膨胀阀的入口。膨胀阀就是一个可以自我调节的阀门，它控制着进入蒸发器内部制冷剂的量，并且因为膨胀阀的开口很小，所以膨胀阀后方的压力就会很低。这个在讲膨胀阀的时候也用水龙头作为例子给大家讲解过。同时还会因为膨胀阀的阀口形状关系，也会将进入蒸发器内的制冷剂进行雾化。雾化后的制冷剂还是属于液态，大家不要弄混了。因为蒸发器内部的压力很低，而且制冷剂的沸点也特别的低，雾化后的制冷剂就会在蒸发器内部沸腾、蒸发，发生形态的改变，变成气态制冷剂。在液态变成气态的时候，因为会吸收周围的热量，所以蒸发器周围的温度就会很低，鼓风机的风吹过蒸发器的时候就会被降温，最终进入车内的空气就是使人感觉到舒适的低温冷气。在制冷系统工作的时候，以上4个过程不停的循环，就会有源源不断的冷气进入到车内。好了，今天的视频内容讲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关注主播，查看更多精彩内容。